大家好，我是李宰熙。出场忘记用中文打招呼，访问时赶紧补上。前一天刚抵达台湾的韩星李宰熙，25号下午出席媒体记者会，暌违三年半，完成与粉丝的约定。조금더헌칠해진것같아요그때는이제데뷔한지가얼마안됐었던때인데그때보다훨씬더좀굵어진모습으로돌아온것같습니다 上回行程太紧凑，李宰熙没空逛夜市，这回终于达成心愿，还吃了小笼包。即便爱吃，身材还是维持的超好。我看到有去游泳啊 ，IG 上面有一些泳池的养眼照，すごいね ，incredible， amazing， amazing， 不敢相信。그항상좀운동열심히하고있습니다等一下，他耳朵红了，整张脸加耳朵马上红起来，赶紧拿牌子扇风。害羞的一面让大家觉得超可爱，也好奇他跟好友们陆云、安孝燮会不会互相比帅。셋이만나서이제뭐식사나뭐가볍게술한잔하거나할때항상나오는이슈인것같아요제기준엔제가제일잘생긴것같고요그들눈에도아마본인이1등일거라고생각하고있습니다回答安全过关，毕竟有自信最重要。李宰熙在演出《还魂》后，人气水涨船高，期待未来想拍恐怖片。对于选作品没有特定标准，谈到近期热播的《黑暗荣耀》。다음제가타이페이에또오게된다면그때말씀드리겠습니다그리고또저랑잘어울리는캐릭터있으시면추천도한번해주시면너무나감사하겠습니다전재준씨전재준캐릭터소리지르는캐릭터를시키시고싶으신거죠你是想要让我去演的大喊的那个角色是不是좋아요而隔天就要跟粉丝见面李宰旭说听到完售消息超开心希望能够卯足全力跟大家共创美好回忆 TVBS 新闻张敏和华正森巡天 SH 小组台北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